早上好，各位，欢迎来到银行。北美围攻 X 测试服上线的第一天，彩虹6号的下一个10年，下个赛季我们将迎来改版以后全新的防守方 Clash 3甲的灵活的迟钝干员。这一回合炸弹点位在2楼的 CEO， 这个点位的话，2楼的长走廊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区域。在过去的话，防守方通常会需要依赖机动护盾或者阿扎米板才能在长走廊上立足，或者直接放掉长走廊，选择从其他的房间进行加强。但是新版的 Clash 提供了强行防守长走廊的一种可能。这回合我们选择的是铁丝网的次要道具，站位会选择在2楼的走廊来防守股票、主梯以及 Skylight 推进来的敌人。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在大厅的旋转楼梯放上铁丝网，以及在主梯放上铁丝网来防止敌人单摸上来把我们屁股偷掉。在防守股票的点位，我们可以把大门左边的正面墙封上，这样可以给我们在股票里面架盾提供一个掩体。在这个地方架盾是一个比较激进的护盾位置，要小心 Skyline 那边长走廊直接推过来。把护盾放好了以后，我们可以非常从容的在股票的门口把进攻方的这些小车点掉。但是这个位置要非常小心，在长走廊另一端 Skyline 左边的位置推进来的敌人。果然听到巴西队长封烟了，那有可能会直接从长走廊突进的，把走廊的灭火器给点掉，释放烟雾，暂时屏蔽左边的枪线。这个位置有点太激进了，现在必须放掉，借着这个烟雾去把盾收回来，放在主梯拐角的位置。这个位置就可以看 Skylight 和股票拉出来的敌人了，同时防守2条枪线。右边的主梯的话，因为我们放了铁丝网，以及现在天窗不能够直接跳下来，所以相对比较安全。好，这里卡比涛直接露全身拉出来，我们直接提前向出去把它击毙掉包了。这个位置的盾是非常恶心的，剑锋方如果没有一个很好的爆破物或者手雷来清掉这个盾的话，他从左边 Skylight 推进来肯定会被直接击杀。右边股票出来的话，他没有办法第一时间打到我，我也有对枪优势。这里听到右边有Twitch的 F2 的声音，但是不知道他在具体什么位置。好，队友从保洁拉出去，被击杀，骗出了Twitch的位置呢，应该是在门的右侧，直接提前枪。我的副手冲小 F2 一点都不比Twitch的 F2 逊色。当然这一把最后因为冠军哥太厉害，残局没打过。所以新版的黑镜你可以把它理解成类似 OSA， 但是它比 OSA 更强，因为 OSA 放盾了以后架枪必须要蹲着，那它拉枪必须要站起来或者从两边很慢的蹲着拉出来。但是 Clash 不用。但是 Clash 的盾后面是站姿，它可以站姿拉枪就非常快，而且它是3甲，而且它的枪械一点也都不弱。那这回合地图来到边境，炸弹点在1楼的浴室。那这个地方1楼的等待室大厅是常见的进攻方向，进攻方可能会拿下2楼，从2楼的连廊给到压力，把防守方逼退以后进来切墙。感觉2楼有点危险。新版的 Clash 我们可以在1楼的大厅进行一个游走，因为 Clash 的护盾是类似大盾的那种形式，它不像其他的盾兵保护不了头部，它可以遮盖住头部，所以它可以从1楼非常从容的拿上下2层的信息，同时不用担心被楼上的连廊剃头剃死。那在这个地方落位的话，我们可以让队友适当的关注一下大厅的位置，卡住上下2个角度。哪里？这里4号标 Ash。大标一个。这里大锤选择了前压，没关系。下来了吗？我们放下盾以后，可以从容的拉枪，站着拉枪把他打死。大锤倒了，但是没死，不用管他。我们先处理来自长走廊方向的威胁。这里可以看到 Clash 的机制是，当你护盾放下以后，如果你开启了放电模式的话，它会一直放电，直到把电池放完。电量耗尽以后会进入充电的模式，大概在它充电的最短，在 CD 结束了以后会立刻开始放电。不管你 Clash 本人是否爆你的盾是吧？你人在什么位置，只要它充电充到可以放的程度，它就会自动开始放电，形成一个断断续续的放电交替的模式。这样哪怕你人离护盾有一段距离，但是它断断续续的放电，进攻方向推进来，仍然要面临一些压力，可以比较好的帮你减轻一些侧翼的压力，让你更好的腾出双手去面对另一个方向的枪线。
我操，你这个盾牌太恶心了，我这啥呀？现在新版的 Clash 有非常灵活的迟钝机制，有堪比黑镜的收集信息和强势的对枪能力，制造掩体的能力，而且它还有不错的枪械，加上铁丝网、甩炮这些非常实用的道具，可以说对进攻方的要求提升到了更高的高度。如果进攻方没有爆破，声音真的怪怪，我真的特别吓人。而且你只看 Clash 的队友的话 ，Clash 还可以放了盾自己拿枪出来跟你对。想跟他对枪，你还不一定对得过，因为他的枪械一点都不弱，而且是个3甲。Clash 的这把微冲在射速和伤害方面，落地的时候会顿一下。进攻方 Twitch 的 F2进行对标的，虽然它的综合面板并没有 F2 这么强，但是它的稳定性非常的好，所以经常也被认为是 F2 青春版。那这回合我们来到咖啡馆，点位在1楼的厨房。那大烘焙是前期的兵家必争之地，这个地方有一面护盾的话，对你的拉枪会比较有优势。但是这个盾的位置摆的相对比较激进嘛，一般前期大家的道具资源都还在的话 ，Ash 发出爆破弹，它引爆的时间比较快。但是我离护盾有一点距离，加上一下子没反应过来，所以盾很快的就白给了。所以 Clash 并不是一个可以无脑放盾的干员。综合游玩下来，我的体验是你要前期积极的去拿信息，但是不要这么快的把盾给交了。如果你可以判断对手的干员身份，如果他没有足够的爆炸物清理你的护盾，你再把盾放了也可以。那这回合虽然我的盾被炸掉以后，它并不影响我用这把小 F2 来把对面杀完。我操！可以，但是确实 ，Clash 并不是一个前期可以无脑放盾的感觉。我有点看不清最远处的东西。那在打1楼点位的时候，还有一个进攻方向就是冰库那一侧的车库。肯定的，就原先它会基本上低点，但低的不是特别多。前期会选择从那里突破进来。防守这个位置，我们 Clash 也可以选择把铁丝网放在正门和酒吧的大窗。稍微保护一下自己的屁股。你那边帮我 pick 一下，拿点信息。前期激进的把盾架在这个 VIP 走廊的位置，和白 T 的队友进行一个双架，这是一种比较常见的防守思路。那对手如果从软墙进来的话，他龙大神位，你可以直接提前枪出去击杀。如果对手交道具强攻的话，你的白 T 队友可以交叉火力把他打掉。啊，我没放那最后一回合，我们来看咖啡馆3楼酒吧和鸡尾酒的防守。开局大家测试服嘛，想玩测试一下它的机制，看看 Maestro 能不能把斜眼放在护盾上面啊，结果被队友直接一脚踹烂了，有效治疗。但队友能把那玩意撞坏是吗？但是测试服嘛，大家多玩一玩就有点尴尬。这一回合前期比较不利，队友对枪都没有对过，迅速的来到1打3的残局。这局我们采用的是偏向扩防和打野的打法，所以从白 T 回来架一下鸡尾酒的小门，因为没有被禁，差一点没有打死。对手知道我在白 T 楼梯口，他可能会从酒吧直接跳海出来下包的，那我直接绕过来偷他一个背身。打掉下包的，那我们的位置也暴露了，进攻方也是枪械覆盖锁定我的位置，我们直接打掉灭火器，制造烟雾掩护自己过点，回到有利的位置。这个地方从对枪洞可以直接看到平台过来的人，把他击毙。场面来到1打1，那这个时候炸弹点的控制权肯定是拿不到了，而且 Clash 的这把 SNG 背单不是很多，经过几轮的对枪，子弹已经有一点捉襟见肘了。耐心等待机会，等队友给我们爆点。下包！我过不去，我操！ Bomb diffuser in place. Diffuser located. Protect the bombs. Disable the diffuser. 扫，蹲死 ，nice。抓到 Nomad 下包完的背身 timing，完成3杀。